日本政府将提出半导体产业国家政策，台湾将成为重要的合作对象。沙尘暴突袭北京等13个省市，内蒙古数万名游客被困。美国国防部长表示，期望中共火箭碎片坠落海洋，美国没有计划击落。法国参议院通过挺台法案，写下历史。